来对付彤彤，前几天我刚升级了作战指挥室的防御系统，没想到今天彤彤就来偷袭了。怎么是铁锤？不管了，强大出头鸟。是否启动防御系统？启动。懵了吧？居然又来破坏我的装备，毛就烟雾攻击。我的妈！发生啥事儿了呢？被烟雾吞没。快跑！咋还喝醉了呢？居然还不死心！密集阵防御系统已启动。这啥玩意儿呢？准备发射。不好，会止损。跑得还挺快。我可能知无名怨。不好，被这小子卡到 bug 了，居然知道躲我电脑后面。你有本事治我啊你！我跟你拼了！直接喂到嘴里。无语了，我也报废一台3D 打印机。